我们现在到了云南普洱，在普洱梅子湖公园旁边的一个房车露营地。这是一个在建的房车露营地，一天20块钱，包含水，但是电是计量用电，环境还不错。现在的普洱啊，天气越来越热了，白天最高气温已经30度以上。我们白天的时候就躲在打着空调的房车里追剧。天气温度下降，傍晚时分，我们到普洱市内去寻找特色美食。实在太热了。哇，我们在外面逛，骄阳似火呀！找了一家咖啡店，喝了一会儿咖啡，待了一会儿，现在温度没有那么高了，外面。我们去买一点好吃的，据说是当地非常有特色的。要低一点的啊。再来个百香果，2杯。再来13块。13块。我们现在到了，马上就要买到特色的小吃了。脚筋哪个是？这是这个。木瓜丝的人。木瓜丝、芒果芽就不要太多。6块1杯。芒果芽要酸甜还是甜的？甜的。甜的。蛋糕。够了吗？应该。够了。55是吧？不是。要吃的吗？好，谢谢。不要不走吧。当地非常有名气的酸鸡脚，卤的和拌菜，我们都没吃过。今天一定要好好尝一尝，回家喝点小酒，尝一尝它的酸鸡脚。现在云南真是太热了，到普洱这天气真的是热的都不行了，所以我们必须要加快脚步，把我们的云南旅行计划尽快完成。赶紧冲个澡，一会儿喝啤酒吃美食，洗个澡太爽了。这个营地的淋浴间虽然简单，但是还很给淋浴间虽然简单，但是还很给力。现在我们就准备开始吃美食了，哥们儿，咱们一个一个上来呗。今天这些普洱的小凉菜，我一个都没吃过，而且有些听都没听说过。去买的时候人很多，都是当地人在买，而且这家店它的招牌是酸鸡脚筋，我们去买的最后半份被我们拿下了，没了。对，这个是百香果汁，我这个是龙眼汁，凉凉甜甜的酸甜的这个口感。还可以吧，然后这边呢是卤鸡脚，在别的地方其实我们也吃过卤鸡脚，但是和这儿的味道一样不一样不知道，看起来形状和外观好像也不大一样。这个叫凉拌芒木芽，这个是青梅，青梅上还带辣椒。这个叫油淋豆，就是我们看到的应该是芸豆。这个是拌素木瓜丝，大家都知道这是山楂对吧？它是凉拌的山楂。我们一个一个尝一尝，看看啥味道啊。我们第一个先尝的就是它的招牌菜酸鸡脚筋，看看啥味道哇。这个酸鸡脚筋呢，从来没吃过这个味道，有一点酸酸辣辣的，然后清香的那种辣味儿，挺好吃的。但对我来说有一点点辣。吃第二个，吃哪个？这个我想尝，这是木瓜哈。对，木瓜丝，甜甜辣辣的。甜甜辣辣的。然后木瓜丝呢，就是有点脆，就是挺爽口的感觉。油淋豆它其实就是我们说的芸豆豆角。有一点点脆的感觉，咸香，有一点这样的口感。这几个菜对我来说都有一点辣，有一点点山楂罐头的味道。这个我爱吃，这个我也爱吃。目前为止我吃的这几个菜中最适我口的，酸酸甜甜的不辣。我们接下来吃个酱鸡脚，看看这个酱鸡脚怎么样。这个酱鸡脚我有点吃出来猪蹄儿的味道。用料方法有点和做那个猪蹄儿的感觉有点像，然后有一点甜，酱料有点多，有点偏甜。凉拌芒木芽不是很甜，明显的芒果味道。总体来说是酸的成分更多一点。这个口感就是脆脆的，还不错。我觉得行，还不错，这个我能接受。最后是这个，叫啥来着？青梅。青梅。有点酸呢，哇，就是青梅那个酸味儿，它的口感不是脆，
是真的硬。配料当中炒酥的这些东西里有糖，但是这个糖没有覆盖或者没有中和掉那个酸，就变成了酸是酸，甜是甜。我觉得这个口感对我来说不是特别喜欢。对，基本上都品尝完了。我觉得第一好吃的还是这个酸鸡脚筋啊，那就说明但这个招牌确实它就是好吃，味道也很正。第二呢，我喜欢吃的是木瓜丝，第三就是这个山楂。这几个小菜特别适合在天热的时候，夏天吃着这个小菜喝一点凉啤酒。今天我们在普洱买到的这几道当地非常有特色的这个小凉拌菜，第一点就是都比较爽口，适合夏天在这个季节的时候当宵夜，或者是喝点小啤酒。第二个呢都有点微辣，但是对于能吃辣的朋友来讲，它基本上不算辣。第三个呢就是都有一点点酸，基本上都是来自于食材本身的那种酸。其实我们旅行就是到各地去品尝美食，有特点的这些好吃的东西，对于我们来说也是一种见识。到各地一定要尝一尝非常有特点的这些小吃。而且我们这一桌子这么多，今天一共花了55块钱，消除了今天的炎热。好，我们就继续吃饭了。今天这期就到这儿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